大寒，是一年中最寒冷的时节，也象征一年的结束。人生如茶，自有味道，心有清欢，岁月安暖。大寒天气干燥，一灭肝火，远郁闷，滋阴温补，养心气。茯砖茶醇和厚重，外形为长方砖形，厚薄均质，砖面为黑褐色，汤色通透清亮，入口绵柔顺滑，清香醇厚。黑茶中的玫瑰茯砖茶产于中国大陆湖南省，药效似土茯苓，美称为茯砖，内质香气纯正，茶气十足。茯砖茶耐冲泡，因呈砖形，泡煮前先撬下适量茶叶，以100度水煮沸冲泡，茶汤红黄明亮，叶底黑汤上均，味厚不涩，可闻其香，观其汤，品其味。茯砖茶的茶性温和，具有较强的降脂降压和调节糖类代谢，帮助增强人体机能。彻夜阴风自怒号，谁家帐底饮阳高，何如古垛炉边坐，雪水煎茶心味高。茶歇之味，清朗人生。